医生说开始。所以咳嗽呢，它是身体的什么反应呢？它主要是因为我们呼吸道接受了外来的物种的刺激，刺激完以后，我们肺部必须要把它清出去。那我们肺部上面有很多的小绒毛，它把它清出去的时候呢，就会引发我们的咳嗽反应。所以这时候呢，我们就会开始用力咳嗽哦，甚至有一些人咳得很剧烈的时候，会变成两边的肋骨痛。从上面我们的鼻腔来讲，鼻腔里面的第一个常见的就是鼻涕倒流。鼻涕倒流的时候呢，你喉咙就会开始痒痒的，你就会开始想要把痰清出来，开始咳嗽。好，那另外一个呢，就是感染的问题。当你有病毒、细菌感染到我们肺部里面以后，它会产生很多的发炎物质。这时候呢，我们白血球去跟它对抗以后，就会造成很多的痰液、黏液，这时候就会一样是引发你的咳嗽。那第三个呢，当然就是我们的胃食道逆流。胃食道逆流其实在肚子比较大的、血中心型肥胖的人会比较多。但是呢，因为现在很多人都是因为饮食的关系，或者是久坐，或者工作压力紧张，常常就会有严重的胃酸逆流的问题。这一些呢也会引发咳嗽。那常常咳嗽的时候呢，要么就吃完东西，或者是躺上床的时候、平躺的时候就更容易发生了。那其他呢比较少见的咳嗽原因就是肺部有些积水。什么原因引起积水呢？当你的肾功能不良，或者是心脏功能不良、肝脏功能不良的时候，它会引起我们身体的水肿。这时候会引发一些轻微的肺部积水，这时候也会容易引起咳嗽。当然，如果说我们把它整个分下来的话，最多的当然还是感染所引起的。感染的引起的话，有分几种。第一个是肺结核，第二个的话，它有一些病毒感染，甚至细菌性的感染，还有一些比较少见的一些霉菌的感染，都可能引发一些肺部的咳嗽。还有一些比较少见的，像是职业方面的，你如果在粉尘比较多的地方，常常吸入一些粉尘在里面，所以你咳出来的痰就容易是比较暗灰色的。还有，就像很多人骑摩托车，骑一骑以后，鼻腔里面可以自己摸摸看，原则上都是一层灰了哈。那还有其他像是矿工的尘肺症，就会引起咳嗽。肺部的肿瘤部分的话，也会引发咳嗽。很多当你开始咳嗽、开始咳血、体重减轻的时候，很多都已经比较后期、比较严重了。所以定期健康检查还是非常重要的。年轻人尤其是高高瘦瘦的人，他有的时候突然一个剧烈运动，或者是真的是不明原因所造成的自发性气胸，这时候容易也会引发一些咳嗽反应，而且还会有肺部疼痛的问题。那这时候就需要赶快紧急去医院。如果是纯粹的感染，当然感染的时候好了以后，它自然就不会有任何伤害，一般好了就是好了。但是有时候它的感染会反复发生。我们目前就有一位病人，他是长期卧床的病人，光去年就3次 A 型流感。那常常呢，他就卧床啊，都没有出去啊，为什么还会造成感染？就像 COVID-19 一样，那没有办法，有时候是你总会跟人接触嘛，有的时候是你的外佣或者是家人来探望你的时候，你总不可能就一个人独居，什么东西都不动嘛，对不对？那这时候就会他有感染，有时候就会传染给你。那其他当然有些慢性病也会造成一些慢性咳嗽。刚刚讲到的胃食道逆流啊、鼻涕倒流啊，这些都是有长期咳嗽，尤其当你咳嗽超过2个礼拜以上，这个时候呢，你就必须要小心了。如果要有合并一些症状，像是体重减轻、胸痛、冒冷汗，甚至觉得下午或晚上觉得有轻微的发烧的现象，甚至最严重有咳血的问题的时候，这时候还是赶快去医院检查清楚，确定没有问题。常常病人来都跟我说，哇，为什么要照 X 光片？因为你先做个基本的检查嘛，我确定你肺部没有其他问题，我们就把它当简单的问题来治疗，就不会当做困难的问题一直去查来查去。那咳嗽会不会传染？咳嗽原则上不会传染啦，所以大家很常常看到说，别人咳了一声，你就开始喉咙痒起来想咳，但是这是因为视觉的关系，不是真的会传染，除非是你是一个感染性的原因，像是病毒，或者是我们的霉浆菌、肺结核这些经过飞沫传染的问题的时候，它才会引起它的传播。昨天前天才来一个病人，然后家属就跟我说，他60岁啊，也都没有抽烟，也都在家庭主妇，怎么会一下子就我跟他讲肺癌末期了，因为就肺部都已经有1颗，然后已经跑到很多地方。大概去年12月也是
连续1个礼拜收了3个病人，都是那个肺部韧膜积水来急诊室，那一诊断起来全部都是肺癌。那所以原则上定期的健康检查，我觉得还是非常的重要哦。尤其最近呢 ，A 型流感真的蛮多的。当你有发烧不舒服的时候，连续发烧超过2天以上，这时候就应该去医院验验看有没有A 型流感。自己可以做的一件事情，自己先验有没有 COVID-19 哦，因为2个有，当然会有可能 combine 在一起嘛，合并在一起。那我还遇过梅将军加肺炎加 A 型流感加 COVID-19 一起的，因为它都是不同的病毒或细菌，所以当你运气不好的时候，真的可能会重复的感染，或者是合并在一起。治疗方式当然说全部都要一起治疗啊。其实它的症状都真的差不多哦。那你原则上 COVID-19 像有一些人他也不会发烧啊，对不对？那就叫无症状感染嘛，对不对那但是A 型流感的话，一般就会发烧哦，比较少不发烧的哦。那 A 型流感常发烧呢，都在大概在39度上下，这时候呢你就必须要注意一下。那第3个呢，梅将军的感染，有一些人也是低烧，甚至有些人还是会烧到38度多哦。这个时候呢也是要抽血检查，不然的话只能说用经验性疗法哦。诊所有时候没有办法验，我们就用经验性疗法给一些抗生素。第4个呢，当然细菌性感染。细菌感染的话，有的时候会造成肺部严重的感染、严重的肺炎。最近有一个病人就是60多岁而已，结果来的时候呢是一大片的肺炎。他晚上10点多照的 X 光片 OK， 结果到早上到下午大概2点左右的 X 光片2边全部都白掉了，就紧急插管，就是严重的感染了。像新冠病毒也会引起这样的问题 ，A 型流感也会引起这样的问题，我们都遇过。只是细菌来的话会比较多，细菌来的甚至会造成所谓的脓胸，因为它细菌跑到我们肺部的外面。所以到时候就容易有剧烈的胸痛，而且常常因为细菌的话，它常常是在24小时内就有严重的变化，因为会容易造成败血性休克。我们遇过啊，就是前一天也是觉得胸水还好啊，结果隔一天一下子涨很多，整个血压开始掉了，要赶快紧急去摆胸管，找外科摆胸管引流掉。然后甚至如果还是不行的话，要进去手术。大部分是抵抗力比较差的病人会比较容易发生，主要的是有糖尿病的，或有一些风湿免疫的问题，长期在吃免疫抑制剂的病人，这会比较多。那比较常见的还是以糖尿病的病人为主。那如果你血糖控制不好，你血里面本来就是糖分比较高的时候，细菌就会很容易得到养分。这时候呢，它就很容易产生比较严重的问题，但不是绝对的。正常人我们也遇过啊，就是说来的时候很严重的肺炎，造成很大的问题，这些都可能。就是有时候只能说遇到了就是遇到了，遇到了我们只能尽量处理。那当然自己多运动，多吃蔬菜水果，保养自己，那是一定的嘛，对不对？把自己的抵抗力弄好以后，发生在自己身上的几率就会减少。那最后呢，我们要讲一件事情咳嗽如果是已经发生了嘛，对不对那这时候我们要做一些事情，尽量去改善它。第一个可能就需要戴口罩，所以戴口罩的时候你自己可以感觉因为你上捷运那方面，你有的时候会遇到一些冷空气，就会开始咳嗽咳起来，所以第一个就要戴口罩这样子也就算你是感冒发炎的，你也不会传染给别人。那第二个呢，当然是太冰、太甜、太辣的。尽量少吃，我不是说完全不能碰我是说少嘛，对不对不然有些每次都跟我说那么多不能吃，你别给我冲没塞我没有说不能吃，我说少量好不好 ？OK 好，最好呢在咳嗽的过程当中，你有抽烟的人，这个礼拜或2个礼拜，原则上尽量烟都不要碰了那因为你肺部已经在发炎了，你又去刺激它，你觉得会好吗？有点困难但是对一些老烟枪，我觉得很困难，没有错。但是请少抽好吗？最好不要抽那还有就是去一些烟雾弥漫的场所，像去公庙啊那些有时候也会引发你的咳嗽，这时候就尽量少去。还有其他的一些容易引起胃酸逆流的食物，太油的或者是咖啡这一些可能就暂时少喝，不是说不能喝嘛，我们就少喝。还有呢，如果说鼻涕倒流非常严重的时候，不是什么东西全部都要靠药物。这个时候呢，你可以去买一个洗鼻子的
买一个洗鼻器，自己洗，用温盐水。最简单的方式就是我们用煮开的水，加一点食盐，温温的就好，不要烫到自己就好。那最后我们还重申一句哦，因为肺部的疾病很多，它是没有症状的，尤其是肺癌。1年做一次健康检查，照一张 X 光片，我觉得这是基本的。很多病人来门诊，为什么一来的时候都非常严重？因为他都没有在定期健康检查。我是胸腔内科陈轩医师，还请各位帮我们按赞、分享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科普你不可不知的保健知识。拥抱健康的生活，就从医生说开始。